是恶魔，我们是愚公世界。嗨，大家好，大家好。经过这个休息时间过后呢，我们终于来到今天第三阶段。没错，相信今天接下来的讲座呢，也非常的令大家期待了。哦，真的，随着科技不断进步啊，我们的生活品质提升之外，如何将这个科技创业部分应用在企业公司上，也是一个值得令人关注的问题。哦，没错，像恶魔大叔我本身呢，拥有许多的梦想啊，相信台下的大家呢，应该也对未来的企业抱着很大的梦想。是没有错啊，大家一定都会有很多的梦想。不过我个人觉得，从一开始到现在，你的梦想实在都有点脱离常轨啊。你是说我的梦想都很难理解吗？也不难理解啊，只是有点飘渺而已。哎，你说我的梦想飘渺，那你的梦想都很具体吗？哦，拜托，跟你比较起来，我觉得我脚踏实地多了。啊，那你说给大家听听看，你的梦想是什么？其实鄙人在下，我只有一个非常简单的梦想，就是成为大公司的大老板。哪里具体啊？很具体啊，很明确。当一个大公司的大老板很难呢。你太瞧不起了我，太瞧不起我了吧？我告诉你，我可是真的有做功课。所以你有思考过怎么当大公司的大老板？我有认真思考过。大家都知道，公司是要分工合作的。可是在上位者。最高的上位者要每一个环节都顾到，其实非常困难。对嘛？所以想当大老板真的是很不容易啊。对啊，事情又多又琐碎啊。不过没关系，恶魔大师我可以完成你这个愿望。等一下，我刚刚有这样要求过你吗？我前一阵子啊，开发出了一个新系统，叫做云端端汤上塔，塔滑汤上汤上塔系统。名字也太冗长了一点吧。没关系，简称叫做云端汤塔系统。简称也一样，完全听不懂的。听不懂没关系啊。我等一下稍微跟你解释一下，你就可以轻轻松松上手，成为人人称羡的大老板。真的假的？不然你来解说一下你的功能是什么？哦，我开发的这个云端烫塔系统啊，就是只要老板坐在办公室里面啊，他就会为你监控一切内部员工运作的情形，然后随时就为你回报。很神奇耶，这样子的话。厉害，对不对？好，我跟你讲一下，假设你现在是老板，你坐在办公室里面，然后我就是云端烫塔系统。我随时为你回报公司一切的内部运作状况。啊，对。那通常会遇到什么样的状况呢？是这样的，哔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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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早上9:05，公司员工运作一切正常。听得很安心，不错不错。对，再来，哔哔哔哔哔哔哔，中午12:00，公司员工休息用餐当中。好，时间跟行程都报道出来，很好很好。哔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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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下午2:05。业务部王小明，哎，出状况了吗？刚刚起身上厕所，这个是不用报告的啦。起身上厕所不用报告，这个不算问题吧？你应该要报道一些可能会影响到工作事务的事情。哦，有，像这样，哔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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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下午3:30，业务部王小明，同一个人吗？上厕所还没有回来，哎，上太久了啦。那这就是问题了吧？这样子这就是问题了，哎，可是很尴尬。哦，我是要直接去厕所找他出来，还是怎么样子？你不用担心，我的云端烫塔系统啊，除了帮你回报问题之外，它还可以帮你解决问题。好贴心哦。对，是这样的。云端烫塔系统报告，云端烫塔系统报告。开始广播了。业务部王小明，业务部王小明。解决。您的老板正在找您洽谈升迁机会。你太有用了吧！还要在厕所里面，屁股也没擦，裤子也没穿就冲出来。不管人在哪里，马上回到工作岗位上。对，而且我开发。系统啊，因应不同的问题啊，也会为你提出不同的解决方法。好比说是像这样，哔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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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下午4:05，业务部王小明还是同一个人吗？我就直接把他坏掉才对。不，正在偷偷上脸书。哇塞，哎，这种事情真的是层出不穷，到底该怎么做才好？你看我的云端烫塔系统就是这样说。有解决方式，请上 Google 家。不对啦，你再不给他建议。也太有人性化了一点吧？啊，所以我搞错了，对不对？完全搞错了。告诉你，所谓人性化的云端科技到底是什么？敬请期待接下来为各位带来的未来企业的智慧科技。首先，我们很高兴邀请到智慧创业所刘信义经理来为我们发表《打造自动化智能工厂》，我们欢迎刘经理。各位
先进大家好，我是车友新。稍等一下。好，我们稍微看一下。好，这个大概是我这一场里面要讲的，就是从机制迈向，好，从机制迈向机制之路。OK， 好，那今天来讲的话，其实讲了很多了，例如说章鱼精啊，也可以上，有没有上云端嘛？有没有？连 Ruby 也可以上云端。那我们忘记一件事情呢，就是，工业时代之后已经十八世纪到现在已经大概一两百年了，奇怪，有一个东西叫机械，机械为什么不能上云端 ？OK。所以我们现在就在探讨这个议题哦，怎么把机械这个东西把它上到云端里面啊 ？OK， 那开始就有人觉得说，哇，这个议题嘛，你先拍够嘛，不得了，欢迎，有没有？我们机械业来讲，如果以工具机来讲，它出口的导向一年是1500亿的资金 ，OK， 所以我们可以去看看说，这里面其实有多大的商机，所以我们可以稍微来看一下哦。好，我们可以看一下7月3号。7月3号来讲话是一个众星云集的一天哦，来，这一天来讲话，甜心教主王心凌嘛开演唱会，下一个消逝狂想曲有没有开演唱会？下一个性感女神凯莉米洛开演唱会，下一个 Lady Gaga 有没有台中啊开演唱会？除了这个之外，其实7月3号还有一个其实还蛮重要的人哦，那这个人我们都忽略了他，也就是。美国来了一个立刻嘛，7月1号到7月3号来台湾演讲哦 ，OK。他这一天来讲话，他在高雄，我巨蛋爆满，来5天，来3天嘛，5万人次爆满 ，OK。那他一生出来来讲话就没有师资，那他曾经讲过，在他的书里面讲了4句话哦。第一个，他说他的出生没有带来任何的喜悦 ，OK。第二个，他有一张2岁半的照片，那一张照片是他。笑容最灿烂的时刻，因为他那时候还不晓得他人生面对到什么样的困境。好，再下一个，当他到29岁的时候，他在10岁之前有自杀过3次。等到他到29岁的时候，他演讲次数超过1500次，而且演讲的听众超过300万人。OK， 他影响了这么多个人口。你可以看，他没有识字的人，但是他可以做那么多事情，所以他觉得他的人生不设限。OK。那这个到底跟我们今天的主题有什么关系？IT 的人，我们在讲的 innovation， 照理讲 innovation 应该也是没有任何限制的，所以我们把它开始做回传产业，我们希望的是，传产业再升级起来，变成是下一代的精致工业。OK， 这个是我们的使命嘛。好，那在接下来来讲话一样，6月28号，强档上映了《变形金刚》嘛。OK， 好。那变形金刚来讲话，这个我还有 member 就跟我讲说，你这个写错了，2011年你写错2008，我说不是写错，是因为第一集最好看 ，OK， 如果看过你就知道嘛，第一集最好看 ，OK， 好，雷根福克斯什么？2008年，第一性感女神，你也知道要在她要什么，然后够吗 ？OK， 这些东西怎么做出来的？工具机做的。就这台做的、铺了多久才讲这个，不然大家就走了、所以你可以看一下工具机来讲话是在台湾现在出口来讲话它是第3名 OK、那它每年来讲代表台湾的产业1500亿的产值 OK， 所以对台湾来讲它其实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工具嘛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就试着去把它的资讯截取出来，把它上到云端哦。所以这个是我们的重责大任哦。好，那下一个来讲，我们可以简单看一下，30秒看一下工具机到底是什么样的东西哈。第一个，好，以工具机来讲，每年的排名大概是出口第4到第6名，但是今年来讲的话，我们要升到第3名了哈。OK， 好，再来，它的产值来讲的话，目前超过1500亿，接着。他提供了相关的工作人口超过15万人，他养活了台湾60万个人口。再来，像鸿海、友达、比亚迪等等的很多重要性的加工产业，甚至等一下会讲到的，请石硕副总来谈。他们台湾的加工业来讲，制造业如果以制造业来看，大中小型的 ，total 加起来1-2万家跑不掉。如果我们再放眼到大陆来讲，再乘个倍数10到100倍好了，200万家的制造业跑不掉，所以这个市场够不够大
相信对 IT 的人来讲的话，如果可以吃到一小块，应该是够大的。OK， 好。那接着我们可以来看一下 ，OK， 用我讲的，大家不会认同。OK， 如果这个是你有上过他的课的资讯人员，应该有听过李嘉彤三个字啊。OK， 所以李自正讲的话嘛，我们应该有第二次的工业革命啊。那为什么他会有这样子的诉求点？南韩虽然也在做 DRAM， 也在做 LED， 但是南韩其实也开始在做工具机了，南韩也自己在搞设备了。如果哪一天他的设备搞得比我们好，他的设备不卖我们的时候，谁可以产生出 DRAM？ 那只有他能做啊。OK， 所以机械业来讲重不重要？其实他很重要，他默默的一直付出，只是说，可能我们不晓得而已。那或许今天回去大家都跟机械业没关，但这至少这十五分钟，我可以给你一些机械业整个。简单的一个轮廓 ，OK， 好，那用趋势来看，我们会比较明确哈。当趋势一旦成型之后，那就不可挽回了。什么意思？你如果有早期，如果是十五年前跟我一样的，这一只叫海豚机嘛，摩托罗拉的，当初这一只一只要多少钱？不少钱哦，一万五以上哦 ，OK， 后来它被什么打败了？诺基亚嘛，诺基亚做什么？年轻化，所以它做什么功能上的加持，所以从单机变成什么单机智能化。那接着 Nokia 现在今年正式财报出来了，获利率已经一直下降了，被谁打掉了？那不就是这个吗？硬体、软体加品牌 ，OK， 所以一定要上什么云端嘛。Apple 来讲，现在的市值是全球第二大。当它股价涨到440之后，它会超过第一大的美孚石油。OK， 这是一个非常可观的数字哈。它现在已经涨到美金400块了，它到440的时候就会超过，它成为第一大市值的厂商哈。好，那我们可以来类比一下，就是传统的工具机哈，这个是 CNC， 你把它想成是有一点像是一个 CPU 可以去控制那一台机器，这就是单机嘛，我把它单机加值。那接着我就开始加了很多功能进来，它就变成叫综合加工机。我不是只有洗可以车可以磨 ，OK， 好，所以变成综合加工机。那我们一直在预测说，这个模式既然成功了，那下一个模式来讲，不就代表说这个机制机械一旦一定会成型？为什么？趋势已经告诉我们，历史已经跟我们讲了，如果不转型的话，那就等着被宰。举个例子。iPad、iPad 出来之后 ，iPad 出来，你看 NB 的股价掉了多少 ？OK， 我们也不要讲哪一家厂商，你自己去看那个现象。OK， 好，所以你可以去看看说，趋势一旦成型了，我们应该要做什么样的因应？那我想创新是不二法。OK， 好，那接着我们可以来看一下一样嘛 ，Apple 跟 HTC 是你最熟的。好，以 Apple 来讲，我们如果用机械来看，它就比较像日本的马萨克。因为它资本能够啊，它够雄壮 ，OK， 所以它什么都自己做啊。好，那以台湾来讲的话，台湾就比较偏向的是像 HPC， 为什么？它需要人家的平台、端设备来跟你沟通，为什么？因为我们没有这么大的资本呢，我没有办法全部都自己投入。那这些东西来讲，我们只是说去说先有一个解决的方案。当然，如果有一些同业者，当然也可以贡献上来，把你的量能。把这边扩大，这样子台湾才会有机会跟世界，跟日本这样一拼哦。OK， 好，再来。那接着我们来看一下，说我们解决掉了哪些痛点哦。来，第一个，这个先生来讲，现在发生了什么问题哦？我想这个最大的问题应该是说他在 debug， 整个快疯了嘛，对吧 ？OK， 好，看他抓的已经头发已经成这样子了。但我的主人就跟我讲说，我用错了，我又用错了。他说不可能用 Apple 来做 debug 的动作。他说 Apple 是时尚的东西，不能拿这个来当字幕，有没有？他说要用什么？有没有双 A 的？有没有？我没有说拿两个 A 哦。好 ，OK， 好。那你可以再看下一页哈。刚才主机在你前面已经快疯了。如果现在主机在对方这边，你卖到捷克也好，卖到哪边也好 ，OK， 你卖出去了。他不让你连线哦，所以 VPN 也进不去。对客户来讲，他只会说，不管怎样，你就帮我修理好就对了。好，那你会只会有两个念头吗？第一个，当然是先寡灰嘛，我才知道答案在哪里啊。第二个嘞，他要开一零四啊，这不走哪行啊？
有没有？先走了再说啊。好，那你再看一下，情况回到工具机的产业啊。这个一样的工具机，我们刚才一直讲，出口来讲，它是占了什么1500亿嘛，所以，它占了这么多的，在外面全部的工具机都撒在外面，哇，那惨了！你看啊，工具机光一个 CNC 里面有4000到10000个参数，如果现在不能连线回来，它不是什么想寡不会什么想国运势而已，它直接真的就像躺平了。OK， 好，所以你可以说这个痛对它有多痛。OK， 好。那我们现在想要怎么解决哈？当然他想到说，我可不可以24小时一直跟你连线啊？你把资料抛回来就没事了。重点来了，以鸿海来讲，我那个机可可以做那么饱，我怎么可能把那些资讯给你，给你其他人就做得到啦？所以我不可能24小时跟你连线。OK， 好，那你说不24小时连线有问题再连线可不可以？不好意思，他这里只有 CPU， 他没有 storage。OK， 所以你要去。History 的 log， 所以怎么办？我们下面这边开始做一个端设备。你平常我们耐嘛，把你的东西 log 在这边，等有需要的时候，你才开始通报，开启连线回来。这边来讲，你就开始把资料一直往这边抓，对吧？对这个人来讲的话，哇，他一定会像食神般，有没有？那个茶烧有没有在那边翻来翻去说太好吃了嘛？有没有？他一定会说，太 sweet。OK， 他希望这样子的服务。OK， 我们把它称之为叫做二阶段监控啊。平常的时候 offline 有需要才做 online。OK， 好，那这样子的东西，好像还收受哈。所以我们来看一下下一页。这个 bus 我们现在是在讲云跟端。端来讲的话，你把它想成是 iPhone， 所以 bus 不是只是一个储存的装置嘛 ？bus 也是一个什么服务的通路啊 ？OK， 好，那未来可以怎么样运用？这个是设备跟加工厂，设备上来讲，未来不是只是什么，它不是只卖设备，会开始提供服务的。那以这边来讲的话，制造业的厂商，他获得了设备，同时他也获得了什么服务价值嘛，双方就是 win-win 的概念。OK， 好，那你看这样子一点，你只要一颗一颗，你的 service 就来到这里，它就可以近端的来服务你这个机台。OK， 好，就可以这样做这样的架构。那这样子的架构不是说只是一个虚幻的架构，而且我们目前真的大力的跟一些业者在做一些合作哈，那看来也有一些初步的成果。OK， 好，那我们来简单看一下它实践的方式哈，因为这边的对象来讲的话，当然是资讯业的比较多了哈，那因为场合以15分钟来讲，我就只有简单讲一下，我们大概把它分成4个层次，第一层来讲，这个叫 cross talk。它可以很简单的去跟封闭的资料拿出来，所以把封闭走向开向开放之路。那当它把资料捞到这里存起来之后，我们会有一层叫做即时的监控系统 MAS。那这个 MAS 的系统就可以容许它在端跟云之间的沟通，沟通完之后把数值累积上来，在平台产生出 service 再汇流回来。OK， 这个来讲，我们把它称之为叫做 Link Platform， 快速链接跟自主性网络。OK。所以这个大概是我们解决方案的。好，那它整个应用情境来讲，大概会长成像这样子。来，未来来讲，你有可能有很多台工具机，甚至这个是一条的产线，我要先做 A， 再做 B， 再做 C。那这三台可以沟通啊？怎么沟通？一人有一台 bus， 透过 cross talk 抓资讯出来 ，bus 送上来，来传下来，跟它沟通，它就会开始运作了。所以这样子的东西，这样子的。这个趋势大概慢慢也成型了，那我想日本也好，美国也好，现在有很多厂商想要往这一条思路线在走，那至少我们自车已经先把一些东西先 ready 起来了。 OK， 好，那接着来讲，这个只是一张说未来的工厂大概会长成这样子，加工厂里面资讯也不用人来记了，有设备帮你拉到这边，你可以主动去看到现在有哪些在做，哪些没做。 OK， 好，未来来讲，你如果要连到设备厂，设备厂来讲就可以去看到说，你有哪些资讯，我看到了之后，我就知道哪一个机台应该维修了，哪个机台它很老化了，它哪个机台出了什么问题了。所以，单一资料流多重性的运用，这个大概是我们 ISP 服务平台的概念。OK， 好，那在下一个我们可以来看一下它会带来什么样的转变。那这个是我们一直在讲的伽马点。OK。好，那但是这一间伽马点来讲，你现在去外面看的话，你随便看也会看到，这一间，那
这间不就叫 Seven？ 好，你猜得到 Seven 在卖什么吗？对 ，Seven 既然说他在卖什么，平上，平价时尚嘛，正在流行嘛。OK， 对，那制造业能不能转型？照理想，制造业应该也可以转型嘛。OK， 变成是什么？智慧化工厂。OK， 好，那最后这边来讲话，因为时间的关系哦，大概跟各位分享一下，这个是我在看一本书的时候看到的哈。那他一直提到的是说，你人生的破折号是什么？OK， 好，那我们先来看看嘛，他怎么样形容牛顿的破折号？好，他说牛顿来讲的话，这个是牛顿的墓志铭哈，这个是诗人帮他写的。原本牛顿还没出生之前，自然跟自然力一直隐藏在黑夜当中。欸、上帝说让牛顿来试看看嘛，然后光芒乍现，哎、欸，你看就知道这个很屌了。OK， 好，那我们想做的是什么？精密工业的破折号，我们希望是由台湾做出来的，好，我们不敢说是去国外做的啊，但是有没有可能精密跟机智的结合，隐藏在黑暗当中啊？上帝说，我这里很想打我名字啊，但是这样实在也不是很好，然后帮忙乍现，好，最后我们希望能用心让台湾更新，用精致让 MIT 的产品更精致，谢谢。就是因为变形的变形金刚是你们工具机做出来的，我一直以为它是外星人。